大家好，我是钱丢丢。今天我们来开个新坑，埃及神话。其实对于埃及神话的认识，丢丢最早是在高桥和希的漫画《游戏王》中理解到的，而当时疯狂的我还收集了《游戏王》1-7册的盗版漫画，想想当年还真是年轻啊。不过也是因为接触《游戏王》，丢丢认识了许多小伙伴，正如同漫画里的武藤游戏一样，与那些一起玩《游戏王》决斗卡的人成为了伙伴，以至于现在丢丢也非常感激《游戏王》这部动漫对我当时交友的启发。好了，废话不多说，言归正传。《游戏王》这部动漫的作者高桥和希在埃及转了一圈之后，开创了这部以埃及法老王为主角寻求真我的故事，其中有着大量关于埃及神话的内容，比如按游戏所掌握的三幻神欧贝利斯克之巨神兵，欧西里斯之天空龙，拉之翼神龙。传说只要集齐三幻神，就能够召唤光之创造神哈拉克提，也就是埃及传说中的太阳神拉。太阳神拉有很多的名字，你可以叫他哈拉克提，也可以叫他凯布利，也可以叫他拉，或者叫他亚图姆。但太阳神的真正名字只有一个，除了他的女儿伊西斯知道之外，没有任何人知道。如果说出拉神的名字，世界将会毁灭，所以在这里丢丢就不给大家说拉神真正的名字了，以免世界毁灭。你可以把拉神的名字看作是宇宙的本源，太阳神拉因为有了自己的名字，获得了无尽的力量，从而创造了世界。而这个名字不仅能够创造所有的生命，而且具有毁灭所有生灵的能力。而他的女儿伊西斯用计策得到了拉神的名字之后，也成为当时最为强大的神明，以至于威胁到了主神拉的地位。至于埃及的太古之初，创世神还未创世之前，埃及的宇宙是一片大洪水，世界上只有一名名为努恩的神，他是大洪水之神。努恩没有思想，没有感情，他是空无一物，但确确实实存在。没有人能够理解大洪水之神努恩到底是个什么样的存在。努恩是原始混沌之神，他既是男人也是女人，他是一切生命的来源，是拉神创造世界之后的尼罗河。但在拉神没有现身之前，努恩的存在是没有任何意义的。直到有一天，光明显现在混沌宇宙之中，拉神得到了自己的名字，他的诞生毫无预兆，似乎本来就存在于那里，从未离开过，也似乎他从未出现过。这一刻，拉神将自己创造了出来，不过一切都已经不重要了。拉神显现出来之后打了个喷嚏，在喷嚏里诞生出了干燥之神舒，然后拉神又吐出了一些吐沫，在吐沫中诞生了湿润女神泰夫努特。拉神看着这两个由喷嚏和吐沫中诞生的神，命令他们去探寻这一望无际的洪水，然后又用创造与感知能力创造了原始元素。很有意思的是，拉神创造事物的方式并不是去构造，而是召唤，似乎这个世界本来是拥有这些事物的，只要拉神召唤，这些事物全都显现了出来。拉在原始汪洋之中创造了和谐之神，当和谐之神诞生时，一切的事物都有了规律。和谐之神为拉神所创造的万物制定了秩序。当太阳神拉觉得自己创造的差不多的时候，他将自己的一只眼睛摘了下来，眼睛变成了女神哈托尔。拉命令哈托尔去寻找喷嚏与吐沫中诞生的干燥男神舒与湿气女神泰夫努特，结果这只由拉眼睛所化身的神完成任务回到拉身边时，惊艳地发现拉的眼眶之中竟然已经长出了另一只眼睛。这一发现让原本是眼睛的女神哈托尔非常的伤心，悲伤的哈托尔泪流不止。此时第一个人类在哈托尔的眼泪中诞生了，拉神看着伤心的哈托尔，只能把它放在自己的眉心之间，而哈托尔也变为了一条眼镜蛇的外形，待在了拉的额头上。因为拉找回了干燥男神舒和湿润女神泰夫努特，这两个神又在拉所创造的世界中生出了大地男神盖博与天空女神努特。大地与天空这两位神明爱得难解难分，天天在一块缠绵，生下了漫天的繁星。这个时候，他的父亲空气之神舒看不过去了，舒嫉妒地把大地与天空分离开来，并诅咒他们两个人从此再也无法生育。不过这一举动被路过的智慧之神科特看见了，觉得天空之神与大地神很可怜，
于是他逾月升下期，赢得了额外的五天时间，让天空神努特与大地神盖博在这几天可以尽情的生育。于是天空与大地在这五天里极尽缠绵，在这短短的五天的时间里，他们生育了四个神，分别是丰饶神欧西里斯，生育魔法女神伊西斯，干旱战争之神赛特，死者的守护女神奈夫蒂斯。从这个时候起，埃及的九柱神就已经诞生完成了。这九位神像是整个埃及神话中的九大支柱，使得整个埃及神话无比的灿烂与辉煌。他们分别是太阳神拉、空气干燥之神舒、湿气女神泰夫努特、大地之神盖布、天空神努特、死者守护女神奈夫蒂斯、农业丰饶之神欧西里斯、生育魔法女神伊西斯、干旱战争之神赛特。这九位埃及的神明，丢丢在接下来会用九个左右的视频做简单的讲解，也请大家多多支持丢丢。那么埃及太阳神的创世神话基本上就已经讲完了。如同其他文明神话一样，创世神在创造完世界之后就离开了人们的视线，人们只能够仰望创世神，却无法想象创世神是个怎样的存在。而创世太阳神拉在创造完世界之后也没有闲着，而是马不停蹄地开始维护自己的世界。这个时候太阳神的敌人诞生了，在拉得知了自己的名字开始创造世界的时候，在大洪水之中另外一个神也诞生了，他的名字叫阿佩普。如同克苏鲁神话中的神明一样，阿佩普诞生的意义是混乱与无序。阿佩普没有思想，他也没有崇拜者，他也不需要人类崇拜他，因为那是没有意义的。阿佩普的神格是混乱与无序，他是如同死亡一样永恒黑暗的化身。太阳神拉所创造的有序世界让混沌无序的他感觉到非常不舒服，所以阿佩普一直在找机会吞噬掉太阳神所创造的世界。这并不是阿佩普想要与太阳神拉为敌，在阿佩普的意义之中没有敌人这个词汇。阿佩普唯一的意义是将世界陷入永恒的黑暗与混沌。因为阿佩普的这一特点，太阳神拉可是伤透了脑筋。阿佩普每天都要在傍晚的时间将太阳吞噬掉，在太阳神拉的强大力量之下，每天早晨阿佩普又会将拉神的化身太阳吐出来。就这样，拉神不断地被阿佩普吞噬，然后不断地被他吐出来。当然拉神也不是孤军奋战，他的儿子与孙子们也会在太阳航行的期间给予帮助，比如战争之神赛特曾经帮助拉神降服过吞噬世界的阿佩普。在埃及人的记载之中，拉神也曾经派过神明给人类降下灾难。拉神派自己的女儿贝斯特下凡惩罚罪恶累累的人类。贝斯特是长着猫头的女神，她一到凡间就将人类屠杀了一半，鲜血将整个尼罗河都染成了红色。在天空的太阳神拉也闻到了血腥味。拉神害怕贝斯特过于残暴而毁坏掉自己所创造的世界，于是命令众神用16支混合着酒成为鲜血的颜色，让贝斯特喝下去，使他醉倒。太阳神则趁这个机会把贝斯特性格中的狂野与憎恨换成了关爱与善良。从此之后，象征着贝斯特女神的猫也就成了温顺和善良的代表。所以还是感谢拉神的仁慈吧，不然也不会有喵星人那么可爱的一面了，世界上也不会有那么多猫奴了。猫女神贝斯特后来也成为埃及主张人们性爱的神明，有着如月亮一样温柔的女性美丽。在埃及传说之中，如果两个夫妻不幸福的话，在家里供养一只猫就可以将夜生活中的幸福指数提高一个层次。猫在埃及也经常被做成木乃伊，在饲主死了之后，祭司会将猫的脖子扭断，然后做成木乃伊与它的饲主一同下葬。在冥界，猫会为自己的主人说好话，使得自己的主人成功到达天堂。埃及神话是一个很有意思的神话，整个世界就像是一个人的精神世界，拉就象征着你自己的超我一样，拥有着理智与创造力，而阿佩普就像本我一样，不断地摧毁着理智的世界。大洪水之神努恩就是孕育着超我与本我的自我。在你理性的超我所创造的世界里，每个人格的分裂都是你自己，所以在埃及神话中，拉神也可以是任意一个他所创造出来的神。拉神之所以不想透露自己的名字，可能是因为这是唤醒沉睡中自我的钥匙，
当自我苏醒，超我与本我都会覆灭。当然以上全是推测，我们这一期的节目就到这里了。想要了解更多的神话内容，请关注一下我吧，转发和收藏的话会给丢丢带来更多的动力。我是钱丢丢，我们下期再见，拜拜。